好像在一起之后，我就真的没有给过你什么。我就是看上你的脸。你这件毛衣挺好看的。我这件毛衣你喜欢呀？遇见你之后，你的好多衣服、鞋子、包，我都觉得挺好看的，挺喜欢的。只是可惜，没有一件是我买给你的。好像在一起之后，我就真的没有给过你什么。仔细回想一下，真是不知道当初是怎么追到你的。花言巧语吗？也不是。几顿饭，几顿酒，太日常了。不过还是这张脸吧。啊，我在说什么呀？我只是在反思。我就是看上你的脸，要是保养的好呀，还能再看个20年、30年、40年、50年。我妈，快进。喂，妈妈。英国啊，玩的怎么样？会不会到很晚呢？还好，不会。你几点完啊？到时候我叫你哥开车接你吧。不用，我一会儿会自己打车回家的。哦，那你注意安全。知道了。别玩太晚，早点回家。嗯，拜拜。拜拜。怎么了？我家有门禁，不是比赛的时候，11点得到家。11点前送你回去。嗯。好不容易回趟国陪我过生日，没见多久就要分开了。快进去吧，11点都过了。我不想进去。我没哭，我在忍着，我怕我妈一会儿发现了。你几点的飞机啊4点半。你为什么不睡醒了再走啊？弘扬蛮便宜。
小果，我跟我去趟北城开个会。11点多了。我跟姨妈打过招呼了，等忙完了我就送你回来。正好送一下我这个老朋友。还没有去过新的北城吧？我带你去看看。过去的我也没见过呀。哦，对，我爸不喜欢你，是不会让你进北城大门的。我一个东兴城的，好像也没有什么去北城的理由。那你现在不也还是在追我们北城的9球新星？走吧。这里就是我们的食堂。我平时要是训练完赶不上家里吃饭呢，我就在这儿吃。哦，我有的时候还会自己做饭吃呢。你饿不饿？我给你做点什么吧。之前都是你做饭给我吃，这次我做一顿给你。我事先声明啊，太复杂了我不会。那就吃面吧，正好你生日。吃什么面？牛肉面，要辣的那种。好，我去找找。为什么想吃这个？小时候第一次打赢比赛，我师娘做过。你师娘的手艺确实不错。你吃过吗？有一次打比赛，在郊区的体育馆，你师娘做了盒饭送过来。我们北城报名的人少，就我和一个师兄，他竟然多做了2份，所以我尝到了。我师娘确实是一个细心的人，她应该是提前打听过。没有挂面了，我只找到意面，行吗？都可以，我帮你吧。给我也做一份，我也想尝尝。接一下，少爷。快尝尝，我还没做过牛肉面呢。做的不错，以后常做。他可没时间常做，他练球呢。你没回国前，没资格参与我们北城的人员分配。这世界上是不是只有一个人能治你啊？我的事少打听。